Hello, hello, Full of Family. 大家好，我是傅冠杰，欢迎来到 Full of。 我现在正在塞车当中，噔噔噔，前面有那个是远山大饭店。今天呢，天气不是说那么的好，但我突然有一种灵感，想要去海边，想要在海边看看海，然后静坐一下，带着你们一起去。Are you ready? 我们直接在海边见。Go! 我们一起开始静坐咯，大概15到20分吧，就什么都不要想，完全放空。
Full of family， 注意你的呼吸，慢慢的，慢慢的回来。当你准备好的时候，你可以张开你的眼睛，或许伸个懒腰。今天的静坐就到这里，谢谢你。相机有一点坏掉了，我明天拿去修修看，它里面卡了蛮多沙，好像还可以开机，可是开机很不顺，然后关机的时候它的镜头还是看得见，它这个 lens 关不起来，觉得还是先不要用，等一下越用越糟糕。我还是会继续拍影片，可能暂时先用手机吧，或是我再借个相机。虽然今天相机坏掉，但是浮力挺身还是要做。你们如果有加入我们的30天浮力挺身 challenge 的话，现在一起来做。还没有加入的话，现在加入，我们每一天做40个浮力挺身，把身材练得更好。 Let's go， 把你们放这边。 Let's do this。 哇，做完了。你知道我平常去健身房健身是越练越轻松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一次做这个30天的浮力挺身 challenge 每一天都觉得好困难啊，可能是病还没有完全好吧，我也不知道。 Anyway， 加油加油，如果还没做完的话继续加油， You can do it。 Alright， 那我们真的明天见了，拜。